我的主委今天要来开箱一个我期待已久的产品，就是我从今年2月就已经下单，然后再等它，就已经等到最近它才来。它就是这个 Keychron 的 K3。会买这个机械键盘的原因是因为我自己本身是使用 Mac 的系统，那 Mac 系统本身可以选择的机械键盘又非常的少，所以我就上网爬文了一下，就有看到这间厂商评价都还不错，所以就直接下单买回来。好，我们实际打开包装来给大家看一下。这边是 K313，然后 Keychron K3。那打开呢，就会看到说明书，它就教你要怎么使用。然后这边是附赠的键帽，就是你可以自己做更换。然后再是 Type C 线，可以做来传输或充电 Type C。然后还有2个，一个是拔键器，一个是拔轴器。好，然后这边就是机械键盘的本体。好，然后最下面这边有章，它可以教你要怎么使用。但这个不重要，就先放旁边。好，打开。它真的很贴心，就还有附一个这个塑胶袋。就是你不使用的时候就可以把它盖起来，就是以免上面有堆积灰尘。然后这就是本体。我这次选择的这款是 RGB 铝合金外挂，它是75% 84键的版本，整体大小上我觉得非常的就手，在使用上也非常符合 Mac 的设计风格。那基本上配置都是跟 Mac 一模一样，连上面的功能键也是直接复制过来。在外观的部分，它是采用深浅灰色的布局配色，那在中央主要是深灰，那旁边功能键的部分是浅灰。那 ESC 键上也是非常有品牌识别度的橘色，那低调的颜色，然后配上铝合金的外壳，真的是非常深得我心。而这次的电源开关以及连接按钮都设置在顶部，最左边的是切换 Windows 跟 Mac 系统，那它旁边呢则是有线蓝牙以及电源开关。那中间的部分是 Type C 的连接口，可以用于充电或是有线连接。那这次的电量是1550毫安时，那开启 RGB 模式大概可以用个15到40个小时，同时也支援边插边用，所以应该不会是太大的问题。按键部分呢，因为我这次没有选购中文键帽，因为我自己本身就蛮习惯盲打，所以如果有需要的朋友也可以另外加购。而原本的 K3 版本是不能调整键盘高度的，也是因为这全球晶片缺货导致出货延迟太久的关系，官方把这次的都改成3段可调的模式，就比起原本的1段真的是好上非常多。所以可以看到这次在包装盒上，它有特别标注它是为 K313，机体重量大约是397公克左右，在机械键盘当中应该算是相当的轻，那带出门也不会有负担的感觉。那因为这次是铝合金材质，不用担心被凹坏，但建议可以另外就购买一个外出袋，如果有需要的话。这次的轴体有9种可以做选择，但因为我对机械键盘的轴体没有太多的研究，所以我选择是根据段落感以及声音来做决定，就是希望可以找到有段落感，声音又不会太大，那敲击起来有爽感这样。所以我这次选择的是茶轴的版本，在段落感上我觉得蛮扎实，然后声音也不会太大，那打起文章的感觉非常的爽快。茶轴应该是大部分新手机械键盘玩家都可以接受的轴体啊，那这边也打起来给大家听听看。那原厂也很贴心的，在包装内就送拔轴器跟拔键器，而这次的键盘都是属于热插拔设计，就是可以兼容自家的光轴，但没有办法相容传统的 MX 的机械轴，所以有需要更换的朋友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。这次的 K3 有2个灯光版本，一个是白光，另一个则是 RGB 版本。而 RGB 版本呢，它的灯光变换非常的简单，就按下最右上角的灯光键就可以直接做切换，而在每个模式又可以加 FN 键，然后加上左右键，就有更多不同的选择。而且这次蓝牙同时又可以连接3个设备 ，FN 加上数字键的1、2、3就可以直接做切换。而且你如果再加上有线的连接，等于是你可以同时连接4个设备做使用。而且在设备切换上也几乎没有什么延迟时间，
那目前使用下来，微微感到不适应的地方，大概就是 K3 的按键大小比 MacBook Pro 再小一点点，所以常常在盲打的时候会不小心按到其他的按键，但应该是因为不熟悉，所以大概熟悉个几周之后应该就好了。OK， 那如果有买过就是机械键盘的经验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